嗨，朋友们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道大人小孩都喜欢的点心，包你一上桌立马失踪，就是月亮虾饼啦！话不多说，我们赶快开始吧。准备的材料有：把鲜虾去壳打成虾泥，再把一部分虾肉剁成小丁，加入猪油泥、1颗鸡蛋，再加上辣椒碎跟蒜碎，就可以开始调味咯。把食材均匀涂抹在春卷皮上，盖上另一片春卷皮之后，用叉子在春卷皮上戳洞，做好的月亮虾饼就可以下锅咯。黄澄澄的外皮，然后它吃起来就像饼干一样，卡滋卡滋的。又酥又脆，然后里面的满满的虾肉内馅，吃得到虾子的清甜。喜欢月亮虾饼的朋友，也可以一起动手试做看看哟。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分享，我们下个影片见，拜拜。